天怎么能跑出高流水了吧？给兄弟们分享3个方法啊，一定要点赞收藏起来。学会这3个方法，你的流水绝对能翻倍。这2天呢，全国各地很多地区已经下雪了，路不好走，出车的司机也少了。那么在这种天气情况下，你还去跑那个起步架是吧？啊，就是压马路，你这样是跑不出流水来的，兄弟们，千万不要这样搞。首先第一个啊，听好了，第一个就是什么呀？你善用平台怎么个善用法呀？看一下平台的奖励活动，对吧？像有的免抽佣啊什么的，加倍啊，还有一些什么呀？还有一些平台它是什么呀？还有那个抢单大厅，抢单大厅里的单子都爆了，你这个时候你挑2个那种大的订单呀，大的订单是吧？50、60的，70、80、180的，你这样的订单你跑上1单，那就管事儿，知道吗，兄弟？跑上1单就